这里没有水龙头嘛，所以我就因为我们后来在家里这样擦完之后，冲一下，对，冲一下，冲一下就好。加薄，所以我用薄漆和淋孔。哇哇，好干净哦！这样油就可以洗了，有没有？是，而且重点是很轻松，油脂就清得干干净净的。好，你洗完之后。手指还有咖啡的香味，对，你这样比卡丘，第二杯卡丘，等一下，妈有问题，婆婆检查看看，好好好，来来来，哇，这对婆婆都用丘婆，很认真哦，油油的吗？有吗？婆婆，你婆婆，你在摸，我也想摸摸看，不像你，你也在那摸那丘，大家怀疑，真的干净，对啊，只是就是有一个咖啡香，没有没有冲水哦，对，因为还没有冲水，理论上来讲，在家里还会冲水，其实很干净，对，很干净，完全没有冲水，蛮厉害的。真的很干净，你有当取回家了，今天赚多了，检查真的。其实这一招哈，因为我们现在就是说，一般都是晚餐的时候就会煮很多道菜。对。那你晚上的时候，大家吃饱了就是要去看，像看我们的节目那么好看啊。那大家就是会在电视机前面，那在洗的这一个人就会很生气哦。那如果说我们呢，像你这个咖啡渣，你把它包一个就稍微大一点的，像他们每一个人不是每一个人就轮流，你来先把上面这一层油把它拿走，其他的我来冲水，就非常的快速，你的时间就可以洗很多。的话，你看我们一直那个很多碗盘很多油，你这样冲下去，你的水管很容易塞住。对，那有人用茶叶，如果你今天没有用这个布包的话，我就会跟你吐槽。但是因为你有用布包了，它就不会去阻塞水管。好，谢谢。这真还不错。好，接下来换奶珍。我知道咖啡真的可以这样。好啦，既然要当一个好媳妇，你一定要能够进得了厨房，然后又要能勤俭持家，所以你在厨房呢，一定会常常看到这种胡椒罐子，它已经用完了之后，但是我又还要再利用，因为我要节省，我想要放一些其他的东西，该怎么办？就是洗干净啊，用水对不对？对，不行用水。可是它洗不干净，因为用水洗完，它会沾更多胡椒盐在上面，它会变这样。就裹住了。其实我们用，大家里每个人一定都会有盐巴，然后盐巴的成本也很低，所以呢，其实我们就只要这样打开，然后把盐巴放一汤匙进去。它只是用于胡椒吗？还是别的酱料也可以？基本上是粉状物会比较好。粉状，然后它有些粉状物会卡在那个胡椒罐的话，你只要这样子。这样就好了。对，然后如果说像小朋友很无聊，你就可以丢给小朋友说，哎，儿子，你去甩一甩，他刷一刷，玩完就说，哇，好棒哦，你弄干净了，厉害！现在我们有一个新的罐子，又可以重复使用。对，是不是真的这招还蛮厉害的？而且它那个盐巴还可以留起来，就是胡椒盐。胡椒盐。持家的好媳妇，好，谢谢。好，那现在三位婆婆哈，看三位媳妇的表演之后，你们心中的人选可能会改变嘛哈？好，那我们马上一二三，请举牌。我觉得那个胡椒盐，我变了胡椒盐，我本来以为是洗碗，为什么？我以为是洗碗呢。老师为什么变奶珍了？就是你喜欢吃。其实呢，哈，他的那个他本身就是奶珍，本身就是很温柔的一个小女生嘛。但是呢，他能够想出这一些小撇步出来，可见他有在参与家事啦。对。那再来就是他这样子做完了以后啊，就是因为他这个盐巴其实还可以再用的，不是丢掉。对。是丢掉。那接下来还有最后的第三关，是我们请杰玲来出题。以前大家都说要抓住男人的心，要先抓住男人的胃，但是现在不一样了，要抓住男人的心，要先抓住他妈妈的胃才对。所以说这一次我们来考什么呢？请看，出的厅堂，下的厨房，这一餐交给我没问题。好，我们要如何抓住妈妈的胃？这一关我们就先交给甜甜咯。没问题。首先呢，我觉得要抓住妈妈的胃，一定要从健康开始。对，所以我这个料理呢不放油。哦。对，然后呢，而且会考量到婆婆如果年纪比较大，好会喝咖喝煲。像我今天要做的这个是丝瓜蛤蜊，我就跟她讲说，为这道菜叫做丝瓜蛤蜊，因为要让婆婆公公万事都如意。哇，是不是？然后我每天上菜呢，我都想一些吉祥的形容词。每天，对，因为每天不一样嘛。例如说地瓜叶，就希望我们两个可以让快点让呱呱落地，谁孙龙？哦，对不对？对对对。我觉得你马上就要交到男友，马上立，马上就要嫁，马上就可以推出来。先放水，水哦，完全一滴油都没有。对，我不想要加油。现在真的做菜能不加油最好都不要加。是，对啊，
然后呢，就是很简单的食材，就是丝瓜跟蛤蜊。因为我觉得要回归到人最原始的，就是从最淳朴以前啊，阿嬷啦、妈妈做的菜，拢就简单，自己起码。用花样太多了，所以有时候婆婆反而不喜欢。所以你丝瓜不能用澎湖的丝瓜，为什么？因为你会杂粮吗？你看这公公多可爱。然后就放姜丝，姜丝就很简单嘛，因为姜丝最主要就是提味跟去那个蛤蜊的味、腥味。对，今天有准婆婆在看，还是要温柔一点。准婆婆了，是谁家的？电视机前面的，未来的，看哪一个 lucky 的。对，是，就先让他用一下。蛤蜊呢，你一定要记得回透刷，爱透前提。对，是，因为有的刷刷哈，假料口感很差，而且婆婆就会知道你没有用心。真的，媳妇我有问题，你都不用放调味料哦。最后我会撒一点盐巴，因为我不现在大家呢很多身体不健康，会有三高什么的，所以只要盐巴一点点盐，是它自然的味道。秋香老师，你看着他这样一粒一粒的放蛤蜊，你觉得 OK 吗？我觉得他这样动作有一点太慢了，因为你的蛤蜊哈，第一颗跟最后一颗下去，它的熟的时间。就如果相差太久的话，对，第一颗就老掉，第最后一颗还没熟。等一下下，对，然后我等一下放香味了。那你刚刚在讲说蛤蜊的吐沙，对，加码的 pebble， 其实你知道现在我们年轻人啊，都会上网查一些 pebble， 然后也不是说这样吃饱没事干，然后框。光说不练，所以呢，像那个拉被透刷，有时候很麻烦，而且不知道它到底死的还是活的。对，所以买回来要等一会儿，那万一就是突然，哎，就是今天来不及了，怎么办呢？对啊，所以我就上网找到一个很好的方法，就是你的蛤蜊呢买好之后，你泡在水里面，然后找一个图钉，大家不要以为我在做效果，这是真的。真的，我们来看一下蛤蜊快速吐沙的 pebble， 就是。要生锈的铁钉、蛤蜊，然后放铁钉，然后都不用加水，不用加盐，要放水，然后它就自己出来吐，吐完之后你再把铁钉拿起来，留着下次再用，然后它就吐好了。可是那样吐好的蛤蜊锈也在里面呢，还是要冲吧，对，还是要洗一下，它只是加速你的那个蛤蜊吐沙的那个速度啊。蛤蜊买回家正确的做法就是你用淡盐水，然后那个水绝对不能盖过蛤蜊，跟它平行就好，它才有起来吐沙的空间。对，所以它如果说吐完沙了以后，你如果当天我这一餐没有要把它全部煮完，你就不要去洗它，你把要煮的洗了就好，不煮的你把它弄一个塑胶袋，把水分沥干，塑胶袋把它转紧，放到你比较冷的，你的冰箱不是冷冻，比较冷的那个地方放着，它其实可以五天都不会死。哇，是哦，它会睡着，它都不会死。好，甜甜的丝瓜。这多天然！好，接着要上场的第二位未来的好媳妇就是居居，是我。而且呢，我也是有为那个未来的婆婆们就是健康把关。那我今天准备的食材就很健康，就是山药，然后呢还有这个千禧菇，是，然后呢还有这个蟹肉，但因为就我们今天先用蟹肉条来代替，而且它的做法也非常非常简单，那就准备一个这样子一个大小的山药就可以了，然后呢。就是先把皮去掉，然后之后把它刨成泥，然后我这边有，因为它要花一点点时间，所以山药需要蒸过，对，然后再把蟹肉呢切块切丁，然后铺在那个山药里面，先一起蒸，蒸熟。那因为山药其实很快就熟了，对，好，那接下来呢我要做的这个部分，因为这个菇呢，它其实先用煸炒过，它会比较香。因为我不喜欢用油，所以我也是直接用干煸。也直接干煸啊。对，直接用干煸。哇，现在大家都好讲究养生，大家都被吓怕了，对不对？对。其实这样炒一炒就已经有一个香香的味道了。然后另外呢，调味就很重要，就是呢，我有准备了用那个柴鱼片泡过的柴鱼水来当做它的高汤。对，那因为呢，好，有哎，有香气，已经有香气了，对不对？因为这个菇煸过以后有香气，你再加上去会比较好。那这时候呢，我们就直接把这个高汤倒下去。是的。要焖吗？不用，我的都不用焖。是。然后其实它很简单，然后呢，再加入一些太白粉，勾芡，要勾个芡，然后加一点点的盐巴就好了。这样就够了。好的，因为柴鱼本身也有那个味道在里面。哎呦，好了，有没有看到？它好快，已经勾芡勾好了。然后这个时候很简单，你就把它
淋上来，直接淋上去哦，是直接淋上来，哇，就完成啦。这是一个现在在秋冬很舒服的暖热料理。然后因为我个人很重视卖相，对，所以呢我觉得颜色非常的重要，所以呢我就在上面加了一点点的新香料，加了一点葱花还有香菜，就很漂亮啦。那当然我觉得酱还不够，还不够，我觉得还要有一点点点缀，所以我这边也有先弄好的蟹肉条，然后可以再这样摆盘上去，很充实的，是有备而来，真的。可是居居这道菜虽然很简单，你是不是也有一个 paper 要告诉我们？对，因为我就听有一些妈妈他们就说，其实山药啊，你就是在做的时候，你在料理的时候，因为它刨的时候有的时候会刮手，滑滑对，对。那我们就是在这边有一个小 paper 要介绍给大家，处理山药不扬手，就是呢你可以在水煮的时候然后加白醋哦，水里面加点白醋，对。但这个好像是比较针对日本产的，好像比较不会扬手，日本山药比较会，台产的比较会。哎，可是它什么水煮加白醋的过程到底是怎么用啊？一般的话，我们可能有一些人会把它切丝的时候，你稍微去烫一下，对，把它那个，因为它是一个酵素嘛，它就比较不会那么的咬手，穿烫就好了。对对是，其实我还是建议大家戴手套来切会比较好，因为山药本身很滑，如果你不小心一定会切到手，可你戴了手套多了一层保护的东西。哦，了解。好，那居居这道菜已经完成了，两道快速又美味的料理完成喽。紧接着乃真将带着更惊奇的飨宴来抓住婆婆的心，广告后压轴登场。乃真厨艺遭人忌，小甜甜居居出绝招啦！腰果呢，它主要它的油脂呢是很好的油，可以预防老人痴呆症。哎，多说一点点，不要抢我的食材。哪有什么？没有，就是没有。